摆伫印尼甲马来西亚后壁。泰国是世界第3大山棕油生产国。山棕油互人认为会产生环境问题，伫真侪所在，因甲热带雨林错掉，改做新的山棕园，压杀糖剂甲营养杯的甲烷气体，互山棕油成做环境灾难。一只猫头鸟一天会使食1只到2只鸟鼠。伫猫头鸟来进前，鸟鼠会破坏差不多20%的产量。猫头鸟伫泰国名声臭咕咕，有的人也是认为猫头鸟若是歇伫因兜的厝顶，会遭受不幸。不过这只是一种迷信，其实因是真有路用的动物。我想要甲大家讲一点。